咳嗽感冒看中医会有效果吗？自从疫情以来，我们每一个人对感冒咳嗽都深有体会。最初呢，在新加坡就医的模式一般就是感冒发烧先看西医，但是我们可以互相结合。因为中医呢，它是辩证的，通常呢，感冒就是我们抵抗力弱的时候，病邪进来了，其实病位在上，病位在表，这时候呢，吃中药实际上效果可以说它很快，它就能够缓解这个症状。但是如果说你没有及时的干预，那这个邪气就往下走，就变成咳嗽了，甚至有时候吃了抗生素以后，它就等于引邪入里，它就会很顽固的咳嗽。那中医呢，辩证的思路，看这个人的体质是寒是热，他是阴虚的咳嗽还是寒湿的咳嗽，那我们对症加减，几乎每一个顾客来，不管咳嗽多久，它都是有效的。Don't forget to follow us for more Liang Yi's health tips.